迈入第四届的台北市特教乐乐棒球赛，周五在台北田径场热闹开打，一共有77支球队，超过1000名特殊教育学生共襄盛举。主办单位秉持着鼓励身心障碍学生走出户外运动的精神，将比赛规则简化，只要跑上一垒垒包就算得分。现场小朋友顶着大太阳轮流挥棒奔向垒包，打阵时不忘开心和一旁的老师击掌庆祝。其中建安国小首战虽然以14-15输给内湖国小，依然无损小朋友继续在场上跑跑跳跳的好心情。小孩子把球挥出去得到掌声的时候呢，他们就会有那样子的感觉，知道自己做了一件很棒的事情。我想这个对他们的自信心真的有很大的帮助。如果打棒球就赢了，如果就在台北报道，我们两个讲话就，然后就可能就得到披萨。丢给同学，这是最好的好玩的地方。在老师的爱心与耐心引导之下，身心障碍学生合力打完比赛，看在一旁的父母眼中更是格外感动。对啊，也感谢有这个活动，因为它需要很多方面的配合，然后小朋友才能够融入。一般我们自己找小朋友玩是没有办法有这样的活动的。运动不分身份，透过乐乐棒球活动，特教生超越自身障碍，一同挥洒汗水以球会友，成为场上最美丽的风景。未来体育新闻郭登阳、李一涵采访报道。